大家好，等一下，我脱一下头盔，不然以为大家不认识我。大家好，我是潮流室内设计草率。那今天开箱呢，其实是我的家。那我们家是比较类似像主题式的那种情境的角色扮演风格。那因为也不想把家里设计的有点像主题乐园那样子，所以我还是利用比较现代的利落的线条去做设计，然后再用各种的材质去堆叠，然后来去营造出一个我们想要的一个氛围。那我们就走吧 ，man。那我们一进门的话，就是玄关。玄关的感觉是有点像我们进入矿坑的一个概念，然后就是有这种岩壁的系统板材，然后还有这种马来漆这种自然纹理，让它感觉上有一种天然的氛围。那地上呢，就有点像是铁锈啊，还有水跟一些泥巴，那印染而成的这种不规则的纹路。水雾壁炉就有点像篝火，看起来就是有种神秘感。那再来是说呢，要进入我们的餐厅空间的时候，我会做一个这样一个拱门。那拱门做的有点像那种矿坑里面，它会用 C 型钢或 H 钢撑起来的那个钢构的感觉，然后也是用这种防锈纹的这个美耐板去呈现这种锈蚀感。是因为机能的关系，柜体啊其实都是用木工做的，为了要能够塞下污衣区抽屉式的一个鞋柜。还有这个 3D 水雾壁炉，这边会做一个凹凸面的原因呢，是因为我这里就是想把所有的开关藏在这里不然原本其实是在另外一边的那因为我也不想去打它的 RC 墙，所以我把它做出来，所以就只用木工的方式去做一个造型。那也可以类似像就是做一个不规则的岩壁的感觉去隐藏这个管线。那当然还是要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孔径那我们在出门前能够检查一下我们的仪容。餐厅部分的情境设定呢，是有点类似像宝石的储藏区，那就我们将我们采集的一些稀有的矿石，我们把它放在这个比较大的特点是说，因为动线有限的关系，假如说我今天把餐桌放在正中央的话，它其实会影响到两边的动线。所以其实我这个桌子是能够移动的那当我今天没有很多人来用餐的时候，我就可以靠墙壁，那我的中间的通道就会很宽敞。还有再来就是说我最喜欢的这个大理石未来海岸它看起来很像海洋，那我把它这样拼贴，其实有点像瀑布的概念，就有点像我们在一个这个世外桃源的地方，旁边有个瀑布，然后旁边还有搭配这个深浅色的砖，这种草丛的感觉。原本我也有想过想要做穿插到这个大理石的这种设计，但是我后来想要说，大理石其实不便宜，我不想要去拼这个不规则的形状，所以我还是选择利落的方式，用收边条去做一个收尾。Stop！ 厨房的情境设定呢，是像
洗涤区或是烹饪区。板材呢也是采用这种板岩石系列的感觉，因为毕竟我们才经过一个矿坑嘛，所以我们也延续了自然的元素。以前其实有学过烹饪，所以对于烹饪呢，就是还有一些了解，所以我也很清楚厨房会需要哪些东西，所以我设置了一个很大一个中岛，去摆放 IH 炉，然后可以去方便做一个火锅，或者是其他热汤的部分，还会放一个大烤箱，那我可以去做其他的料理，或者是太太也可以做一些西点。然后再来是说呢，我为了想要制造一种天井的感觉，所以我有做了一个很大的 LED 灯，然后它也是可以调色温跟明暗度。那为什么不考虑光膜呢？其实很简单，就是它的价格太贵了，所以我不采用。因为炒菜的习惯，它的油烟会比较大，所以我特地做一个挡烟板，还有装了2颗强力的抽风扇，避免说油烟很快就会扩散到别的空间。然后呢，也希望水槽能够大一点，所以特别挑了这个花岗岩的大水槽。那我就可以把锅子整个放进去做清洗的动作，甚至是比较大的砧板都可以方便去做清洗。那客厅的情境设定呢，就是武器和战利品的一个收藏区。那你可以看到，其实我本身跟家人都有玩 LARP 的活动，所以我们有很多装备，包含这身的这个铠甲。然后当然我们也有很多不同各式各样的武器。再来是说，我本身也很爱看动漫，在自己的能力范围稍微收藏了一点小小的这个公仔跟 GK。我们家其实有2只猫咪那1只已经离开了，但不过现在这只其实也是老猫。其实当初帮它在设定这个它的家的时候，是放在最后一个的。本来是想把它放在后阳台，后来发现后阳台实在是也没有空间，所以之后我们只好临时再请系统柜帮我再做一个临时的一个猫屋给它。那客厅的沙发背墙呢，其实也是跟餐厅背墙是互相呼应的就是感觉有这种瀑布的这种天然的大理石，然后搭配左右边这个绿色深浅色的一个砖感觉就是身处在一个瀑布跟草丛间的一个环境下。地板有特别做一个架高的一个区隔，那就类似像在这个瀑布旁边有一个木栈板的感觉，那我们可以在这里悠哉的放个小板凳或是懒人枕在这边休憩，那感觉就会特别的 chill。走道的情境设定呢，是有点类似像一个神秘的一个通道，是在这个瀑布的一个中间有一个隐藏隧道，然后能够进入到我们的私领域。要进瀑布的时候呢，也特地有做一个铁锈的一个拱门去呼应玄关。那走进来呢，其实有点类似像是一个秘密的一个森林所以我用这个绿色的这个马来漆去做一个森林的感觉。建商附的生胡桃房门组，那我们保留下来，因为它有点像在森林中的树干的感觉，所以我就把它保留下来，没有重新新做。那再来呢，天花板的砍灯呢，其实有特地请太太选一个星座，然后我们再按照它的形状去排列出来的。Watch your 6. Take out that sniper. Tango down. 那这边呢是大儿子的房间，那他的情境设定是猎人，
那也是因为他喜欢玩射击游戏而这样子去设定的。然后有特地帮他找一个这个适合主题的这个壁贴，然后还要帮他做一个准新的床头矮墙造型，然后用仿金属质感的美耐板去贴这个边框，还有他的书桌。那其实这个格局其实跟很多的新建案其实都很像，所以我为了能够把所有的机能能够放进这个房间，所以我选择了这个方式，床没有去靠墙壁，然后留一个空间给书桌，那他可以坐在床上，然后去使用。然后衣柜呢，当然就是也是采用这种比较灰阶的这种设计，然后去符合这个整间的一个配色。这也是小孩房，那它的情境设定呢，其实是因为它是属龙的，所以我把它设定为是驯龙者，所以也是挑了一个符合这个主题的壁贴，然后呢有特地帮它做一个不规则3型的这个床头矮墙，去呼应这个空间，然后当然说它的材质就会换成这种岩石的美耐板，去衬托这个山边那种陡峭岩壁的这种感觉。然后衣柜的部分呢，也是采用这种白色木纹的，营造出龙喜欢栖息的一个环境。主卧室一进门的话，其实右手边的墙壁不是平的，就内凹。那我利用这个空间做一个置物柜，它就摆放一些毛巾啊，一些盥洗的一些用具，再用一个无形的展示层板去收这个边，看起来比较不会那么立。那左手边呢，就有一个很大面的一个穿衣镜，那我们出门前的话可以稍微检查一下仪容。然后原本建商附的是一般的内开的门，其实对主卧室的这个动线来讲很不方便，所以我把它的门拆掉，保留了门框，我做了一个折门。那折门的话，我希望是有通透感，但是又有点隐私的，所以是类似用这种特殊玻璃。那其实呢，这边的格局啊，原本建商的话，其实这边是小孩房，那但是呢，个人比较自私一点，我想把自己的房间的机能呢能够再加强，会有一个大面的衣柜，还能放下一个 queen size 的床，所以我稍微在客变的时候动了一下格局。但是呢，我也没有亏待我家的2个儿子，2个人的格局的坪数几乎是一模一样，2个正方形。有跟太太讨论过，因为我们睡觉起床的话，其实不会从侧面起，不然以这样子的设计，其实一起来，有些人是侧身起身的话，其实头是会撞到。那我们的习惯呢是不会影响到，所以我们尽量把这个吊柜能够把它做低，然后增加它的收纳。然后主卧的配色呢，就是我喜欢的莫兰迪蓝，搭配这种黑色的床头，那它是那种比较有点仿旧的纹路，呈现出比较低调内敛的感觉。谢谢大家的收看，喜欢我的话，请帮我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Man。开启小铃铛哦。